那再来就是说哈，刚刚我们启动之后哈，那同学有在做这个，那当然如果说我只有判断数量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说假如说有人地区没输入怎么办？啊，也是一样啊，所以我刚刚只有写一半嘛，所以如果你要把地区也跟着判断进来，那程式该怎么写呢？基本上也是，就是在哪边呢？在那个判断这个地方，有没有？那如果说你要判断两次，有同学说啊，我的复制贴上再一次就好。那你可以怎么写呢？有人这样写，就是直接怎么样？直接在下面复制贴上，对，直接在这边，然后贴上，对哈。那你想说，哎，我复制贴上之后，第一个是判断那个数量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是地区的话是什么 ？CMBE 嘛哈，对不对？然后试试看哦，点一下看看有没有，诶，没错，点 TST， 我发现同学对这个名称好像也不太熟，哦，所以有时候会打错名称。好，那当然这样写也是 OK 的，可是你会发现哈，好像有点多余，为什么？有些东西是一样的啊，但是执行程式执行下来没有不一样，还是可以执行。那要怎么样让它更简洁一点呢？其实可以写在哪里？写在这个的后面。后面加一个 or 就是或什么呢？或这个，或什么呢 ？c 这个等于 test， 等于那个这个等于什么呢？等于空字串 ，then 啊、哦、也是一样，请输入这个的话就是啊、哦，不一定是数量啊、哦，请输入资料好了哈、哦，反正就给他一个讯息就可以了，那这个就可以把它删掉了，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一样，我们来试试看，执行起来看一下，这个地方也会带出来，然后假设我今天这边有输入，可是这边没输入，对，按确定。